大家好，这个视频给大家讲一下用云服务器搭建一个自己的网站。在搭建网站之前，我们需要购买一个云服务器，然后购买一个域名。其实搭建过程非常的简单，相信大家看过这个视频之后，都能马上搭建出一个自己的网站。好，下面我们看一下云服务器。买云服务器还有域名，大家可以买阿里云、腾讯云或者其他的。买的时候可以留意下，看看有没有优惠。打开腾讯云网址，点击产品，选择轻量应用服务器。这里我们选择宝塔，你可以选择离你最近的地域，我这里随便选一个。输入一个你喜欢的名称，提交并且付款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在哪买域名，一样以腾讯云为例，点击产品，这里有域名注册，输入你喜欢的域名，这是我的，显示已经被注册过了。你可以选择或者输入喜欢的域名，点击添加，点击购买，并按照提示填入信息到完成购买。可以点击右上角控制台去查看购买的域名具体信息。如果买的是腾讯云大陆的服务器，可以在这里点击备案。接下来就要收域名，还涉及到备案的事情。国内大陆城市如广州需要备案之后才能正常使用，而香港和一些国外节点的不需要备案。但是国外的节点在国内网速可能会受到影响，具体看自己的需求选择。域名和服务器都准备好了，我就可以按步骤准备建站了。进入控制台注册域名，会到这个界面，点击我的域名，添加记录，输入购买的服务器的 IP 地址，点击确定，再添加一个主机记录为 W 的 IP， 和刚才的一样。第一步解析域名到服务器就完成了。回到主页，进入控制台，点击轻量应用服务器，点击进入服务器详情，点击管理应用，复制这个网址在网页打开，端口号改成你刚才设置的，点击登录。再回来复制一下用户名密码，到服务器页面输入获取宝塔面板的登录信息，输入信息进行登录。接下来是最重要的一步，你的网站才会有属于你的内容。点击软件商店，应用搜索输入 JDK， 选择安装。点击文件菜单新建目录 Project， 进入文件夹，将项目文件中的 jar 包拖入，等待上传完成。点击左侧数据库菜单，点击导入上传文件，将 SQL 文件拖入，确认导入。导入成功后，点击左侧网站，选择添加 Java 项目，点击右侧打开文件夹，选择刚加入的 jar 包，端口号改成自己习惯的，点击提交。点击左侧安全，将刚才设置的端口号加进来。在页面上输入你的 IP 地址，点击访问，就可以看到你的 AI 导航网站了。这里面是我已经录入进数据库的一些 AI 相关网站，有问题可以联系作者咨询。最后给你们看下我的导航网站，有兴趣可以来看看。